酒店锁安装视频。下面给各位介绍一下酒店锁的安装步骤。首先我们看一下一号酒店锁含哪些配件，前后面板各一个，锁体一个，锁头一个，门扣板门框盒各一个，配件包一个。下面开始安装。第一步，对照开孔图纸，在门板的适当高度位置开孔，对应门框盒也要开孔。第二步，装锁体和锁头，持锁芯时锁芯连接线置于上方，安装于门内锁芯孔位。注意锁芯二 P 连接线和八 P 连接线不要压于门内，用二个 FA4×25拳头自攻螺钉固定锁芯。后装测试板用二个 FM4×6拳头机牙螺钉固定，将机械锁头装于锁芯孔内用，二个3×6内六角螺钉固定即可。注意锁头螺丝不要点入锁体内，使用机械吊时开关门锁，测试是否正常。第三步，安装锁体前请检查把手内的弹簧是否脱落，并将把手放轴放于把手与锁体连接孔内，注意箭头方向朝锁向锁舌。连接锁芯八 P 连接线与前锁体 PCB 板的连接线，使把手放轴另一端放置于把手方孔内。连接后锁体电池和二 P 插锁与锁芯二 P 连接线连接，使手放轴一端对应门内锁芯孔位，一端放置于把手孔内。反锁旋钮对应锁芯孔位，用两个 FM5×55拳头机牙螺钉固定，固定时并摆正前后锁体。固定完成后，转动把手及反锁旋钮检测是否正常。后装4节5号碱性电池，装好电池后门锁会发出滴滴两声响，如果没发出声响，请检查电池是否完好，电池正负极是否对应正确，连接线的接头是否插好。后盖装上电池盒盖，按锁体中零件可以取下后锁体的电池盖及前锁体的锁头盖。